我以后当爹了，我高兴啊！我这命也太好了。是碰到什么难事了？我夫人最近身体不太好，可能是得了什么病吧。那要不要我把宫里的御医叫来？不用了，我们家有周大夫。你也不用太担心了。要不我告诉你件喜事儿，让你高兴高兴。又有喜事儿，哄我开心吧？有没有感觉到什么？什么感觉？前阵子就有了些征兆，不太确定，怕闪了你。现在确定了，才敢跟你讲，你就快当爹了。什么？我说你就快当爹了。你这是什么表情？不高兴啊？不是，我就快当。这事来得太突然了，我没想到啊。能听见动静吗？我听听。平时贼精贼精的，这会儿傻了。小侯爷，哎，钱叔，周大夫来了，在中堂给夫人号脉。啊，你跟他们说，我马上就到啊。真的？没蒙我吧？啊？你先坐一会儿，我去就来啊，坐一会儿。周大夫，周大夫，这怎么样啊？我夫人。恭喜夫人，恭喜小侯爷，夫人有喜了。真的假的？这回千真万确。夫君，我以后当爹了，我高兴啊！我这命也太好了，也就是大堂没地儿买彩票，不然我准中。像我21世纪的宅男，竟然在这里一所得男，还是2个，太好了，夫人，辛苦了，你要为我王家添后了。二女，哎，谁管家？小侯爷，看见二女了吗？没有啊。怪了，一晚上没看着人。二女，怎么了？是不是怕夫君不要你吗？傻丫头，你跟夫人呐，对我来说都是最重要的，缺一不可啊！好了，别哭了，要不然你也给夫君生个大胖小子，好不好？那夫君什么时候收了二女啊？好事成双嘛，等过了年，咱们就办事儿。夫君，哎呦，你明知道自己身子不方便，还到处乱走，快，坐下。我不跑来看夫君，夫君还会记得妾身吗？这是怎么说话呢？我都听说了，你家夫人也有了身孕，真是要恭喜夫君呢。这眼看就年上了，家家也都忙了起来，怕是以后也没什么时间跑来看你了。况且这身子也越发明显了，我也不便出门。哦，你放心，既然倾心于你，我就知道自己的身份和你的身份。
我是没法进你王家大门的。你说这话什么意思呀？那孩子怎么办啊？我既然怀了我们的孩子，就一定会把他生下来。我不在乎什么名节，我认命。这太为难你了。小侯爷，见过公主。小侯爷，夫人让您过去商量一下明天祭祖的事宜。你跟他说，我一会儿就去。哎，公主。既然如此，我也不便打扰。远河虽远，难阻灵犀；关山虽险，相心不易。不易，不易，呜呼！寸草生辉，感恩之意。不易，不易，呜呼！修德行善，亲临墓志，凡我王姓，呜呼！与时俱进。来，二娘子，这儿有灶王爷给咱留的饺子。字条，吃的时候留神馅儿。还有一个，香吧，这是我留给你的，放心，没毒。小碟，香，小碟，这小碟好好吃吗？主人给我有同学给我快乐了，我终于拯救了。有情人终成眷属。一个浓烈风沙云边，泪色半池间，往事如烟，相思难解，愁善眉梢间。安详此刻吧。痛经随即偏，发钗这半边。来，今天啊，就跟你扛到天亮。还他妈看着我，去年就误以为是春节，给你那么多压岁钱都没还我，今年还想骗我是不是？夫君放心，今天啊，妾身把它全部赢回来。来。哎，这一开春又得忙了，光是那个大坡就得忙活小半年呢。大坡是小事儿，关键是那风盒上的棉花，这过了节就要春播了，咱家毕竟是头一次种东西，这心里一点底气都没有，七上八下的。还七上八下，有人没底气的呀？就算是种荒了，那也不花咱们钱，朝廷肥着呢。贼精贼精的，你要是再耍小心眼儿，明年就罚你去地里看棉花。重来。这小心思也不知道怎么长。他可贼了，那个小心眼，老四都下不过他。当年妾身啊，就差点被他这傻模样给蒙过去了。小狐狸尾巴是怎么被我抓住的？啊？怎么抓到的？当年啊，为了他这傻模样，没少挨妾身打。可他跟别的丫头不同，打多少遍都不知道够。多委屈啊！这犯多少错误打着你啊？这么可怜，下次我少抽你几次啊！知道妾身是怎么发现不对劲儿了吗？以前啊，妾身每天都练字儿，他就站在旁边伺候。这行文作画，什么时候用什么笔，什么纸用什么样的墨，这多伶俐的丫头到了这儿都不好使，唯独觉得二女好用。这一开始吧，也没觉得奇怪，直到二女后来生了一次病，暂时换了别的丫头，却谁都没有她的灵巧劲儿。妾身这就觉得不对劲儿了。
这10来岁的丫头怎么会懂这些呢？这必定是原先就会的。可她明明是我在大街上捡回来的穷苦孩子，没机会见识这些啊。打了几次也不吱声，也就算了。只是妾身到现在都还觉得奇怪。哎呀，好了好了，算了，过去的事就不提了，谁还没点小心思呀？主要咱们得把日子过得平平安安的。你看，我上次那次大病，捡回一条命来，正应了那句话：大难不死，必有后福。所以说，咱们以后肯定能把日子过得红红火火的，对不对啊？这小饮怡情，大饮伤身，媚娘有身孕在身，不可再喝了。媚娘只是借酒消愁。哦，何来的愁啊？原以为先皇归天，媚娘此生便带着未了的情缘，与那感业寺的青灯、古佛终老为伴。怎料如今，媚娘朝思暮想的陛下，竟活生生地坐在眼前，还怀了他的骨肉。这真是佛祖赐给媚娘最好的福报。前些年让你受委屈了，朕不委屈，只要能和陛下在一起，受再多的苦也值得。媚娘恨不得把前世的每一刻都留给陛下，就这样一直依偎着，一刻也不分离，哪里割舍得下？既然割舍不下，那明日就与朕一同上朝，让那文武百官见识见识，朕与媚娘是如何恩爱。正好也让子豪见识见识，他嫂子到底是何许人也。